健康专题：这7种食物千万别放冰箱，可能引发癌症与慢性病风险。银发族健康指南，您知道吗？厨房里那些看似最天然、最有益健康的食物，如果不小心储存错了地方，可能会悄悄变成危害健康的隐形杀手。这并不是因为食物本身有问题，而是因为我们把它们放错了地方。我指的并不是垃圾食品或充满化学添加剂的零食，而是像马铃薯、番茄、大蒜、香蕉，甚至是蜂蜜，这些我们日常最常见的食材。我们一直认为这些食物对身体有益，特别是随着年龄增长，更注重养生。但是，一旦将它们放入冰箱，它们可能会流失营养，产生毒素，甚至增加患癌症、糖尿病和慢性发炎的风险。这听起来可能令人难以置信，对吧？在今天的内容中，我们将为各位揭露这7种绝对不应该放入冰箱的日常食物，并从科学角度解释其中的原因。因为冷藏并不总是意味着安全，在某些情况下，冰箱门后隐藏的却是化学反应、霉菌滋生和营养崩解。不过请别担心，我们也会指导您如何正确储存这些食物，以保留它们的健康益处，避免对您的心脏、大脑和新陈代谢造成不必要的风险。让我们开始吧。听完之后，建议您最好检查一下家里的冰箱。第一种食物：生马铃薯、土豆，潜藏在冰箱里的致癌风险。让我们从几乎每个台湾家庭厨房都会有的食材开始。马铃薯，它们看起来是如此单纯无害，对吧？天然、未经加工，而且富含膳食纤维、钾和维生素 C。但是如果您为了延长保存期限而将生马铃薯放进冰箱，您可能在不知不觉中将它们转化为与严重健康状况有关的毒素来源。原因如下：当生马铃薯暴露在低温环境中，特别是冰箱内部时，其内部的淀粉结构会发生变化，这些淀粉会开始分解，并比在室温下更快地转化为糖分。这种糖分本身看似无害，但当您使用高温烹调这些经过冷藏的马铃薯时，例如烘烤、油炸或气炸，危险就开始了。因为一旦这些糖分在高温烹调过程中与氨基酸相遇，就会发生化学反应，形成一种称为丙烯胺 acrylamide 的化合物。丙烯胺，如果您没听过这个词，请务必注意，丙烯胺是一种已知的致癌物质。多项研究表明，它与卵巢癌、食道癌、肾脏癌和子宫内膜癌的风险增加有关。更可怕的是，您不需要看到烧焦或变黑的斑点就能发现丙烯胺的存在。即使是冷藏后看起来仅呈现淡淡金黄色的马铃薯，其含有的丙烯胺浓度也可能显著升高。这种毒素肉眼看不见、无味，但仍会被您的身体吸收。这还不是唯一的问题，冷藏还会带来湿气。这为霉菌、细菌和真菌在马铃薯表面生长创造了完美的环境，即使您目前肉眼还看不到它们。所以，冰箱非但不能保存您的马铃薯，反而加速了腐败并降低了营养价值。您可能会注意到它们变软、开始变黑或过早发芽，这些都是营养流失和变质的迹象。那么，正确的做法是什么呢？答案其实非常简单且传统，请将生马铃薯存放在冰箱外，置于阴凉、前燥且通风良好的地方，例如食品储藏室或流理台下的篮子里。请将它们放在布袋中，切勿使用塑胶袋，因为塑胶会锁住湿气并加速腐烂。此外，要避免阳光直射，因为阳光会使马铃薯变绿，并导致龙葵碱索兰尼的积累，这是另一种天然毒素。而在烹饪时，应尽量避免温度超过摄氏180度，
华氏356度。特别是在烘焙或油炸时，较低的温度意味着较少的毒素产生。同时，建议您可以考虑连皮食用马铃薯，得益于额外的膳食纤维，这有助于减少餐后血糖飙升。所以是的，马铃薯仍然可以是银发族健康均衡饮食的一部分，但前提是您必须正确的储存和制备它们。如果您多年来一直将生马铃薯放在冰箱里，请不要感到自责，数以百万计的人都在不知情的情况下这样做。但现在您已经了解了其中的科学原理，您可以做出简单的改变来保护您的长期健康。第二种食物，番茄，低温会扼杀心脏和细胞所需的抗氧化剂。现在让我们谈谈另一种我们经常不假思索就扔进冰箱的食物，番茄。这看起来似乎无害，甚至是明智之举，对吧？您从市场买回一堆番茄，把它们划进蔬果保鲜抽屉，以为这样能保鲜更久。但事实是，将番茄冷藏是破坏其风味质地，最重要的是破坏其健康益处的最糟糕的做法之一。让我解释一下，番茄是娇嫩的果实，它们的成熟过程并不会因为被采摘下来而停止。事实上，采收后发生的事情至关重要，因为在成熟过程中，番茄会激活并增加一种强大的抗氧化剂，称为茄红素 （Lycone）。茄红素是赋予番茄鲜艳红色的色素，但它也是对心脏健康、抗衰老和预防癌症研究最透彻的抗氧化剂之一。它有助于对抗自由基损伤、发炎细胞氧化，有些人称之为体内生锈，甚至能延缓某些癌症的进展，包括摄护腺癌和乳腺癌。但是，当您将番茄放入冰箱的那一刻，特别是在它完全成熟之前，低温会立即终止这个成熟过程。这意味着更少的茄红素、更弱的抗氧化能力，以及对身体更少的保护益处。不仅如此，低温还会破坏番茄的内部细胞膜，这会导致番茄吃起来口感粉的、水水的，且味道变得平淡无奇。您可能曾经咬过一口冷藏的番茄，感觉口感糊烂，且味道不对劲，那就是低温从内部破坏了天然果实结构的结果。简而言之，低温扼杀营养，低温破坏口感，低温削弱番茄的功效。那么储存番茄的正确方法是什么？请将它们放在室温下的冰箱外，最好放在通风良好的篮子里，避免阳光直射。不要把它们堆在塑胶袋里，让它们呼吸。如果番茄还不够熟，可以把它们放在香蕉或苹果旁边。这些水果会释放乙烯气体，能自然加速成熟过程。还有一点要注意，如果您看到番茄上有非常绿的部分，请避免生吃。绿色区域可能含有龙葵碱，这是一种天然毒素，可能会刺激敏感体质者的胃部。但是一颗成熟的番茄绝对是您能为心脏、皮肤甚至眼睛健康所摄取的最佳食物之一。所以下次当您带出漂亮的红番茄回家时，请略过冰箱，让它们在琉璃台上完全成熟，享受大自然赋予的原本风味，甜美多汁且充满您身体所需的保护性化合物。第三种食物，面包，冰箱会将其变成发霉且营养流失的灾难。接着我们来谈谈几乎每个厨房都有的食物，面包。您可能认为为了防止面包变质，把它放在冰箱里是明智之举，对吧？但令人惊讶的事实是，将面包放入冷藏室实际上会使其更快变质，破坏其质感，甚至危害您的健康。让我们详细分析一下。面包是一种对水分敏感的食物，而您的冰箱虽然感觉起来又冷又咸，实际上却是一个潮湿的环境。当您将面包放入冰箱时，两件事几乎会立即发生。
第一，水分开始从面包内部迁移到表面，使其变得前燥和坚硬。第二，冰箱潮湿的空气会助长霉菌孢子的生长，特别是如果是全麦、酸种或天然发酵的面包。因此，您不仅会得到前硬无味的面包，还会增加接触霉菌的机会，这可能会引发过敏反应、消化问题，甚至在敏感体质者身上引发严重的呼吸道问题。此外，还有更多坏处。低温实际上加速了淀粉老化 （starch retrogradation） 的过程。用通俗的话说，就是面包在冰箱里比在室温下更快失去其软度。这就是为什么冷藏面包只需1-2天就会变得像橡胶一样前燥且无味。即使烘烤也不一定能完全恢复失去的口感。如果您的目标是延长保存期限，冰箱却恰恰起了反作用，它悄悄地破坏面包的保存期限和营养价值。正确的做法是什么？如果您打算在1到2天内吃完面包，请将其放在不带或密封容器中，置于室温下厨房阴凉、黑暗的角落，远离阳光和热源。黑暗的角落。如果您需要存放超过2天，请将其冷冻，而不是冷藏。是的，冷冻才是保存面包正确的低温方法。冷冻可以停止霉菌生长，保留营养。最棒的是，当您用烤面包机、平底锅或烤箱重新加热时，会发生神奇的变化。面包会形成抗性淀粉、热习抗性淀粉 starch， 这是一种特殊的纤维，您的身体无法轻易分解。这是一个好消息，因为抗性淀粉有助于改善消化、滋养肠道菌群、稳定血糖，并减少腹部脂肪。换句话说，冷冻并重新加热您的面包，不仅挽救了它，还使其对您的新陈代谢更有益。总结一下，冰箱等于前燥、发霉、无味且营养流失的面包，冷冻库等于保存完好且具有增强消化益处的面包。如果您这些年来一直把面包放冰箱，别担心，我们大多数人都曾以为这是健康的选择。但现在您已经了解了，可以做出简单的改变，既保护您的食物，也保护您的长期健康。第4种食物，酪梨牛油果，放进冰箱就会从营养宝库变成苦涩的失望。现在让我们谈谈一种被誉为超级食物的水果——酪梨。它口感绵密，富含健康油脂，对心脏、大脑和消化的支持作用是少数食物能比拟的。但是数以百万计的人常犯一个错误，将未成熟的酪梨放入冰箱，这就是一切出错的开始。当您冷藏一颗仍然是绿色且坚硬的酪梨时，您并不是在保存它，实际上是在停止其自然的成熟过程。为什么？因为酪梨是透过天然酵素的作用来成熟的，而低温会关闭这些酵素的活性。结果就是这颗水果外表摸起来很硬，但当您最终切开它时，里面却充满纤维，味道苦涩，而且内部经常出现黑色或灰色的变色斑点。风味变得平淡，质地变得像橡胶，营养价值也大打折扣。大多数人没有意识到，过早冷藏会降低那些使酪梨如此有益的营养素浓度，例如保护心脏的单元不饱和脂肪、支持消化和降低等单元不纯的纤维，以及支持眼睛和大脑健康的叶黄素等抗氧化剂。因此，如果您将绿色酪梨存放在冰箱里，您不是在保存它们，而是在破坏它们的功效。那么，储存酪梨的正确方法是什么？让它们在室温下成熟，将它们放在流理台上的篮子或碗里，远离阳光直射。想加快成熟速度吗？把酪梨和香蕉或苹果一起放进纸袋里，这些水果释放的乙烯气体会自然加速成熟过程。通常在1到2天内，您的酪梨就会完美变软。
一旦酪梨成熟，摸起来微软，您就可以立即食用，或者此时再放入冰箱存放，但最多只能放2天，以暂停进一步成熟。如果您已经切开了酪梨，请在暴露的果肉上涂抹一点柠檬汁或莱姆汁，将其紧密包裹并存放在冰箱中，这有助于防止氧化，保持绿色和新鲜。这里还有一个很棒的提示，冷冻它。没错，捣碎的酪梨冷冻效果出奇地好，您可以将其保存长达6个月，以后用于制作酪梨酱、瓜查莫雷、果昔或健康的吐司抹酱。重要提醒：变质的酪梨不仅令人倒胃口，营养价值较低，甚至可能因发酵或细菌过度生长而引起消化不适。所以，请始终相信您的感官。如果闻起来有异味或看起来呈灰色，请丢弃它。总结来说，不要冷藏绿色酪梨，让它们自然成熟。正确储存成熟或切开的酪梨，如果需要可以冷冻，绝不要浪费。这看似是一个小小的改变，但请相信我，您对待酪梨的方式将决定您从中获得的营养多寡。第5种食物，香蕉，在寒冷中会被盼您的甜蜜水果。让我们谈谈世界上最受欢迎的水果之一——香蕉。它价格实惠、方便且天然香甜，但是您储存香蕉的方式可能会在无形中破坏其质地和口感，甚至破坏其健康益处。大多数人，特别是在气候较热的地区，一回家就把香蕉直接放进冰箱。这听起来很合逻辑，冷藏能减缓成熟，对吧？是的，但这不适用于香蕉。事实上，冰箱是储存这种热带水果最糟糕的地方。为什么？香蕉皮对寒冷极其敏感，当放入冰箱时，果皮会迅速变褐或变黑。这不是因为它在成熟，而是因为内部的色素在低温下开始分解。但这还不是最糟糕的部分。在香蕉内部，化学变化开始发生，其天然糖分解不均匀，原本柔软绵密的质地变得呈颗粒状、糊状、水浸状，有时甚至会变苦。更重要的是，包括抗氧化剂和酵素在内的一些营养素开始降解。所以您现在吃的是一种外观奇怪、味道不对劲，且对健康益处较少的水果。这里还有一个隐藏的危险：香蕉越熟，其升糖指数一直就越高。这意味着当您吃一根非常熟的香蕉，特别是带有褐色斑点的香蕉时，您的血糖可能会迅速飙升，随后急剧下降。短期内，这会导致突然的饥饿感、能量骤降和对糖分的渴望。从长远来看，频繁的血糖波动与体重增加、胰岛素阻抗甚至第2型糖尿病有关。现在想象一下，将这种情况与冷藏结合，冷藏破坏了水果结构并改变了糖分分布。这对于更剧烈的血糖波动来说，简直是雪上加霜。对于长辈而言，不稳定的血糖意味着疲劳、脑雾、发炎和腹部脂肪堆积的风险更高。所以，如果您为了延长保存期限而将香蕉扔进冰箱，您可能正在破坏您的精力、腰围甚至您的新陈代谢。那么您应该怎么做？第一，将香蕉存放在室温下，放置在远离阳光直射的台面上。第二，自然减缓成熟速度，用铝箔纸或保鲜膜包裹香蕉的茎部末端，这可以减少乙烯气体的释放。乙烯就是导致香蕉快速成熟的化合物。第三，将香蕉与其他水果分开，苹果和酪梨也会释放乙烯，
如果放在一起会加速成熟过程。第四，将成熟的香蕉冷冻，而不是冷藏。如果您有无法立即吃完的熟香蕉，去皮切成块，存放在冷冻袋或容器中，它们可以保存数月，非常适合用于制作果昔、健康的香蕉冰淇淋、松饼面糊或燕麦粥配料。这还有一个额外的好处，当冷冻香蕉与其亚子或花生酱等高纤维食材混合搅打时，对血糖的影响较低。第六种食物，大蒜。储存不浪费，从疗愈圣品变成有害物质。几个世纪以来，大蒜一直被视为强大的天然药物。从降低血压和胆固醇到抵抗感冒，甚至预防癌症，大蒜确实是一个奇迹般的球精。但是大多数人没有意识到的是，如果您将大蒜存放在冰箱里，特别是已经去皮或切碎的大蒜，您可能正在破坏其益处，甚至冒着患上严重疾病的风险。让我们详细分析为什么大蒜不属于冰箱。完整未加工的大蒜需要一个阴凉、乾燥且通风的空间，而不是冰箱那种潮湿的环境。为什么？因为冷藏会引发提早发芽。如果您曾经看到大蒜瓣中心长出绿色小芽，那就是球精已经开始代谢，并且其化学成分正在改变的迹象。这听起来可能并不严重，但危险在于您正在失去大蒜素 Aurisin， 这是大蒜最强大的疗愈化合物。大蒜素负责对抗发炎、杀死细菌和病毒，降低血压，保护心脏和大脑健康，甚至预防某些类型的癌症。但是，一旦大蒜开始发芽，特别是在冰箱里，其大蒜素浓度就会急剧下降。您现在吃的东西虽然尝起来像大蒜，但缺乏您最初想要的治疗益处。这里还有一个更危险的错误。有些人喜欢自制蒜油，将切碎的大蒜与橄榄油混合，然后放在室温下的罐子里或冰箱中。这听起来很方便，但这是一个严重的健康隐患。为什么？因为大蒜加上油脂再加上低氧环境，等于是致命细菌肉毒杆菌 Clostridium botulinum 完美生存条件。这种细菌会引起肉毒杆菌中毒，这是一种罕见但可能致命的疾病，会导致肌肉麻痹、神经系统受损，极端情况下甚至导致死亡。这绝非危言耸听，很多肉毒杆菌中毒的爆发都追溯到储存不当的大蒜油。而且与食物腐败不同，您并不总是能看到、闻到或尝到这种危险。那么储存大蒜的安全方法是什么？如果您希望大蒜保持其风味、营养和疗愈特性，请储存整颗大蒜球茎，保留其外层纸皮，将它们放在阴凉、乾燥、黑暗的地方。使用网蓝或透气的纸袋，绝不要用塑胶袋，除非是熟食，否则避免冷藏。只有经过适当烹调并存放在密封容器中的大蒜酱料才可以冷藏。如果您想提前准备大蒜，请将其冷冻。将大蒜切碎或捣成泥，分装成小份，如放入制冰盒或用纸包裹，冷冻后再装入密封袋保存。这样既能保留大蒜的风味和效力，又能确保安全。关于提升大蒜益处的一个小技巧，在切或压碎大蒜后，让它静置10分钟，再进行烹调或搬入菜肴中。这能让大蒜素完全形成，最大化其健康效果。如果可能的话，尽量在沙拉酱、蘸酱中使用生大蒜，或在烹饪后撒在餐点上，这样能保持其疗愈化合物的完整性。第7种食物，蜂蜜。冷藏是破坏其健康益处的黄金错误。几十年来，
蜂蜜一直被誉为大自然的甜蜜良药，它具有抗菌、抗炎作用，富含抗氧化剂。对许多长辈来说，它被视为比加工糖更健康、更天然的替代品。但令人惊讶的事实是，如果您将蜂蜜存放在冰箱里，您不是在保存它，而是在毁掉它。在某些情况下，您甚至可能将这种黄金疗法变成有害的东西。让我们揭开事实：为什么将蜂蜜放在冰箱是大错特错？大多数人认为低温等于保鲜，但对于蜂蜜来说，冰箱的作用恰恰相反。当您冷藏蜂蜜时，会引发一个称为结晶 crystallization 的过程，这会导致蜂蜜中的天然糖分与水分离，使其变成果粒状、浓稠、浑浊，且难以摇取或涂抹。这种质地的变化常让人误以为蜂蜜坏了，但事实并非如此。更大的错误发生在接下来的步骤。为了修复质的，人们经常用微波炉加热罐子，或直接在炉子上加热蜂蜜，这导致了真正的问题：过度加热蜂蜜会破坏其疗愈能力。一旦蜂蜜加热超过摄氏40度，华氏104度，它就开始失去那些使其具有药用价值的化合物，帮助消化的酵素，减少发炎的抗氧化剂，保护细胞的植物营养素。事实上，过度加热不仅会减少这些益处，如果加热时间过长或温度过高，甚至会导致有害的副产物形成。所以现在您曾经用来舒缓喉咙痛或支持免疫系统的蜂蜜，仅仅变成了昂贵的糖浆。不仅如此，即使是天然蜂蜜，如果过量食用，也会变得有害。仅仅因为蜂蜜是天然的，并不意味着它是无害的，它仍然是高浓度的糖分。我们要清楚一点，一汤匙蜂蜜的含糖量比1汤匙食用糖还高，它会引起血糖飙升，触发胰岛素释放，助长体内发炎。当过量食用时，会升高三酸甘油脂，损害肝脏，并促进腹部脂肪堆积。特别是对于正在控制血糖、体重或心脏健康的长辈来说，过多的蜂蜜可能是危险的。那么应该如何安全地储存和使用蜂蜜，以从这种黄金超级食物中获得最大益处呢？请将其存放在室温下，保存在密封良好的玻璃罐中，放置在远离阳光、热源和湿气的地方。绝对不要冷藏，它不需要冷藏。蜂蜜本身就具有天然的抗菌性。如果您的蜂蜜结晶了，不要使用微波炉。相反，将罐子放入低于摄氏40度的温水中，轻轻搅拌，直到它恢复液态，这能保留其营养，并确保使用安全。请将蜂蜜当作药物使用，而不是日常甜味剂。每天1茶匙，1到2次就足够了。在感冒、喉咙痛时使用，或作为疗愈补品的一部分，而不是加在每一杯茶或烘焙食品中。总结来说，不要冷藏蜂蜜，它会结晶且变得难以使用。不要微波或过度加热，这会破坏药用化合物。不要过量食用，它仍然是糖，可能会危害您的健康。请在室温下密封保存，需要室温和加热，并少量作为疗愈用途。蜂蜜如果使用得当是强大的盟友，但如果误解了它，它就是沈默的破坏者。节育小习惯，大健康。如果您过去一直将这7种食物放在冰箱里，并认为这是健康的做，请不要自责。您只是想保护您的家人，您只是做了我们大多数人被教导要做的事。但现在您已经了解了正确知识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因为事实是，您的冰箱既可以是朋友，也可以是隐藏的威胁。
这取决于您如何使用它。快速回顾一下，生马铃薯冷藏会形成有毒的丙烯酰胺，番茄失去风味抗氧化剂并变得糊烂，面包在冰箱里会变浅且更快发霉，酪梨低温停止成熟，破坏质的并降低营养，香蕉变黑，口感变差，过熟时会导致血糖飙升，大蒜发芽失去益处，油浸大蒜可能导致危险细菌滋生，蜂蜜冷藏会结晶，过度加热会失去疗愈能力。好消息是，您不需要昂贵的保健品、复杂的饮食计划或新奇的设备来保持健康。有时候，仅仅是用正确的方式储存食物，就能保留更多营养，预防疾病，并帮助您每一天都感觉更好。因为过了60岁，您的厨房就变成了您的药房。所以，让我们明智地使用它。现在轮到您采取行动了。如果您今天学到了新知识，请不要藏私，请将这篇文章分享给您关心的人，您的伴侣、兄弟姐妹，或者那个总是把香蕉放进冰箱的朋友。我们相信您值得带住知识、自信和活力优雅地老去，而不是在困惑中度过。让我们继续学习成长，并透过每一个简单的好习惯来保护我们的健康。祝各位观众身体健康，平安喜乐。